又到了 Pagano 台湾所热情赞助的最佳车手跟苦瓜奖。OK， 所以呢，巴库这一站真的是太戏剧性了，对不对啊？对，其实因为我们知道在巴库这边呢，从一开始第一年办比赛到现在，每一年都是非常的精彩，因为呢，它是一条街道赛，对，所以呢，其实虽然在这边 action 很多，可是也有很多空间给你去失误，因为它的这个街道都是非常的窄。对，而且呢，你想想看嘛，还有的这真的你一上去这就车一定挂的，对，所以呢，真的也没有太大的这种 runoff area 啊。OK， 所以 Kiki 你觉得呢？我们先看谁最苦好了啦。其实我觉得这次真的很多人吃了很多苦瓜。OK， 好，举个例子好了。当然，因为我不想要这一次我们又给 Ferrari。You know 苦瓜奖，因为上一站已经给他们了，实际上他们已经够苦的了。对，可是我觉得这一次不得不提他们，因为呢，其实我觉得有些事情要分开来看，right？比赛所发生的事情，车手的他们的实力，或者是他们能掌控的东西，对不对？那再来就是车队，right？车队的 management， 然后车队所做的这些选择，对，所以我觉得一路以来，尤其是这几年，你可以看到 Ferrari 它的速度是有的，可是这不是像跑100米的，you know sprint， 速度是有，问题是没耐力。Yeah， 也就是说呢，比如说在做 quali 的时候，他是可以拿到，有机会拿到这个杆位，但是话又讲回来了。很多人就很兴奋啊，说是不是 Ferrari 真的速度现在有那么快了？但实际上我们看一看 Charles Leclerc 拿到的杆位的这2个场地 basically 他们假使到了真正的有那种很大很高速的赛道的话，就未必了。OK， 所以呢，我想呢，这就是一方面为什么他能够背靠背拿下2个杆位，但是真正是不是能够有效的就是把它化成胜利的果实啊，这又是另外一回事。所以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这次很明显的，实在是太明显了，跑了几圈后，每一圈是慢慢的被人家超掉。对啊，实际上你想想看嘛，在第8圈的时候就已经跌到 P4 以外了，那就表示什么呢？真的是啊，当然了，这个你的瞬间的这个爆发力有，就是说你可能可以抢到 T1， 可是问题再来的是什么？你要想到了你的本身的车的 setting， 还有你的胎温是不是能够起得来？其实像最近2站好了，很多车队他们都碰到这个，就是在起跑之后啊，或者是比如说好了啦，像 AMG 就好，他们在整个的 setup 上面其实就是很不顺了。你知道轮胎的温度，这也是他们一直面临的这个问题。所以这也带到我们下一个苦瓜的候选人，对，候选人就是 AMG。这一次他们真的是非常的苦，因为看到 Hamilton 从 P2，然后呢，其实因为这次也有 restart 嘛，比赛的也有 restart。Hamilton 他整个就直接冲过去，直接轮胎 lock up。对，那当然了，他自己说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说，是他自己按错了钮。Right。OK，but 你知道吗？这个的话呢，其实在事后找任何理由都真的也没有用了嘛，因为其实 the fact 就事实上就是说你就是有失误了嘛。然后呢，还有谁？我想想看，哇 ，Max Verstappen，对呀，他的话，假使不是因为呢这个左后轮，然后呢爆胎的话呢，可能真的这个 podium 这个第一 P1 就是他拿下来了。所以呢，这也是蛮苦的。其实还有好多人蛮苦的。你想想看嘛 ，Carlos 也是啊。本来还指望就是说，会不会 Ferrari 这次有2辆车能够完赛？那再来，当然还有 Lance， 他的失误也是非常的大，非常大的一个失误。对，不过这次也因为他的失误呢，倒是
凸显出了呢，原来很多人都觉得，你知道，很多人其实在今年开始的时候就已经蛮看衰这个 Vettel 的，但是这一场比赛终于让他能够扬眉吐气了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，好，所以我们大概苦瓜奖够多了，苦瓜奖已经这个候选人已经够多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要进入呢我们的谁是最佳车手。OK， 所以其实啊这一次呢表现的好的车手其实也蛮多的，而且我觉得呢在这边他们我看到的这几个，他们都不是靠运气能够拿到他们相当不错的成绩的。第一个当然就是 Perez， 他这次的表现真的是非常的好，因为他不光是在 Top 5 以内，你可以看他整场的表现 因为这一场比赛我们可以看到 Top 5的这些车手，他们一直是对对 there's a lot of combat， 对啊，拉锯战就是前前后后前前后。哎呦，不要忘了，他还蛮厉害的，是因为怎么样？他的这一次有一次的进站，其实是被戳掉了很多时间，4秒多。对啊，那反而你看像 Max 一个是2秒以内的1.9秒的一个 pit stop。所以说他最终呢能够啊，所以我绝对不会认为说是因为Max Verstappen 突锤了，然后DNF， 所以他才能够拿到这个分站的一个冠军。对，而且还有一个最重要的重点就是呢，在当 Hamilton 出去的时候，他没有被带出去，那所以 OK， 那这一方面的话，那当然就是这个是有一点点运气了。OK， 所以我们要讲，你有这就是要天时地利人和，所以他能够拿到这一场比赛的，也就是他来到 Red Bull 的第一个分站的冠军，这是他生涯的第2个。所以我觉得呢，对他来讲的话呢，可以说是呢相当的鼓舞的。对，可是他不是我们今天的最佳车手，不是啊。OK， 那另外一个，我想 Gasly 要稍微提一下，对吧？Pierre Gasly 呢，那当然我们在讲说他不管怎么样，他们这个 AlphaTauri 的话呢，这个基本上来说，以前其实到现在人家认为还是就是说认为还是小牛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可以看到啊，我真的觉得，因为在去年也好，在今年的时候也好，你可以看到他都已经俨然是，我觉得他本身已经是超过Ferrari 的2位车手，他的成熟度，他的稳定度，你知道，他们未必是有最多的资源啊。你想想看嘛 ，Ferrari 其实呢，昨天呢，有一位这个就是朋友在我的 Facebook 上面就写说，他很想知道为什么 Ferrari 啊会这样子我们有没有可能？然后他说，他们俨然是变成2军了，那会不会是能够过个几年以后再重建他们的军威？实际上我告诉你好不好，他们不是这几年才开始。Ferrari 我们一直在讲的就是他假使内部的整合，他们不是那么多的这种内斗的话，其实你想想看嘛，很多抉择都是做的是莫名其妙的一些决策，然后在这个比赛的这个策略上面也是，每次都是有一些那种策略是觉得蛮奇怪的。你不要说是专家了，就连看比赛人都会觉得奇怪，怎么是这个样子的？所以我觉得 Ferrari 真的，你说假使有一天要看到他回来的话呢，真的要大换血，可是那是不可能的。可是我觉得这就是很典型的 Ferrari 的这个文化，他们的文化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好，所以 Kiki 这一次呢，我们这个最佳车手颁给谁？就是很久没有听到的 Sebastian Vettel。 对啊，因为以前的人家都说哇，他以前是因为 Red Bull 的这个神车啊，火星车，所以呢他能够那么厉害。那当然他也是啊，憋了很久了啊。然后呢，去年也是差一点点没工作，结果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他来到 Aston Martin， 然后终于看样子呢，能够掌握住他的车的这个甜蜜点了，现在终于能够发挥了。所以这一次的话呢，我想最佳车手颁给他是不冤枉。好，那再来的苦瓜奖，苦瓜奖这一次又是一个团体奖。
大家已经猜出来了吧？就是 Mercedes AMG 呀。其实我们想一想，以他们来讲，今年赛季开始的时候，人家还说真讨厌，又要看到就是一起跑之后就这样领先独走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嘿嘿，不是这个样子咯，因为其实他们一直的问题就是这个轮胎温度没有办法呢上来的够快，所以都是这样子啊。然后因此在排位的时候啊，或者什么，他们都碰到蛮多的一个问题的，对不对啊？然后尤其是现在已经在这几站，他2站才拿了7分，对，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呢，在整个的这个车队的积分榜上面的话，那是车手积分榜上面已经不再是他们呢一枝独秀了。所以呢，2场比赛只拿了7分，这一场是2个人都抱鸭蛋回家，所以够苦了吧 ？OK， 所以呢，看样子的话呢，那真的轮胎厂也好啦，这个那些对今年的轮胎的适应上面呢有些问题的呢，恐怕大家都还有努力的空间。记得要按赞分享罗宾车坛哦。